为了增进消费者对国产猪的认识，农委会日前举办了国产猪肉创意料理竞赛，邀请全国料理界好手一起来切磋厨艺。而上腾工商餐饮管理科在指导老师陈世宇带领之下，在竞赛当中大放异彩，击败全国各大专院校和高中好手，勇夺了全国学生组第一名的殊荣。肉片包裹配料后，扎实的卷成条状，沾上面衣，丢进油锅进行油炸，直到表皮呈现酥脆金黄色后，才上锅切片设计摆盘。每个步骤都不敢马虎，这看似简单的过程，其实暗藏许多巧思。我们这道菜就是用大理鸡肉的那个猪肉片下去，就是把它拍成一张纸，然后就像我们刚刚讲的说，我们要结合花东地区原住民的特色，所以我们用了马告去提炼马告香油，然后涂抹在我们的肉上面，然后再包入就是我们强调的就是养生的一些蔬菜，然后包在里面，就是包裹起来，然后再拿下去炸。我们底下用的食材都是当地盛产的，比如说十二月嘛，荷兰豆很盛产，然后还有，杏鲍菇、红喜菇，那些都是很有营养的东西。对，因为我们就是强调说是营养、养生这样子。来到上腾工商餐饮管理科厨房，学生们各个分工合作，各司其职。不管是切菜卷料，还是果粉油炸、炒料爆香等等，看起来都相当专业。这一手好功夫，也让他们在农委会所办理的国产猪肉创意料理竞赛中大放异彩，勇夺全国学生组第一名的殊荣。其实这一次的比赛是我们学生主动要求老师让他们报名参加的，在东区复赛得到第二名，已经有点喜出望外。那他们呢，不断的修正缺点，最后参加全国决赛，打败了很多大专院校跟其他高中职的名校，勇夺全国学生组的第一名，跌破众人的眼镜，也让我自己个人非常的感动。其实，在孩子的身上，我看到他们专注的眼神，还有专业的自信，让我不禁想到，教育不就是有教无类，不就是因材施教，不就是适性扬才吗？在上腾工商，让他们每一个孩子找到自己的天空，这就是我要的教育的核心。蛮紧张的，因为我们那时候看到人家的那个猪刀刻出来的红萝卜猪吧，对，红萝卜猪，就是说，我们怎么办这样？可是后来，因为我们老师有鼓励我们说，不要紧张，也平常心去做这道料理。这样公布成绩那一刻，我们完全是整个是哭的哭啊，然后笑的笑，但是很开心这样子。学校资源不断升级，让同样也是校友身份的指导老师陈世宇也表示相当有感。到现在我毕业了整整十年，然后到现在上成功上，我觉得学校改变最多让我觉得很惊讶的是，整个设备，整个包括烘焙，整个包括西餐教室、中餐教室，还有我们专业教室、餐服教室、饮调教室，整个改革，就是它整个设备让我整个我觉得学校整个焕然一新。它整个设备充实到我觉得老师可以利用很多器材，然后教导学生，那引导学生跟上现在餐饮科的脚步，对，包括现在业界很多很多科技啊，然后很多料理的做法，那我觉得学校推广的这些设备可以让老师足以发挥所长，那也让学生可以到三年级现教合作去实习，让他们提早踏入业界，适应业界的生活。而在这次的国产猪肉创意料理竞赛当中，评审邱宝郎也指出，上腾的学生餐饮方面基本功非常扎实，又能有效修正出赛的缺失，不断进化，充分展现实力，加上丰富的多元创意，让决赛的作品极具水准，令人惊艳。他也勉励学生在烹调专业上还要持续努力，透过各类竞赛、业师协同教学到其他学校交流，未来的前景不可限量。记者许立勤，吉安乡报道。